Hello, everybody. What's up? So today we're gonna learn something new by watching Friends again. So let's get started. And the things that we're gonna learn for today, the first one is how to answer the call of the nature. 直译的话呢，就是怎么来回应自然的呼唤啊，就是关于上洗手间的一些表达。那么我们一会儿会讨论一下，是吧？OK，you look like a ham。大家先看一下这句话会是什么意思啊？你看起来像一条火腿啊？为什么呀？OK，please think about it. OK，and also the third one, flip and probability theory. OK，flip 抛硬币是吧？还有这个叫做 probability 概率是吧？概率论probability 是有可能性是吧？那么咱们稍微聊一下概率论，OK，probability theory。好，我们先看一下视频啊。This is unbelievable. It's been like a half an hour. This was a cartoon. You'd be looking like a ham right about now. 好了，我看一下 Chandler 他说 "This is unbelievable." unbelievable 的话呢，它是表示这个难以置信的啊。你也可以翻成 incredible 是吧？incredible。That's unbelievable 是吧？就是 that is unbelievable, an unbelievable move 一个非常难以置信的一个动作是吧？或者是一个表演。OK, that's an incredible move. OK, done by Jordan 乔丹的一个非常令人难以置信的一个令人惊讶的一个动作是吧？一个上篮或怎么样的叫做 unbelievable incredible 令人难以置信。It's been like half an hour, 是吧？已经有半个小时了。OK, if this was a cartoon, 如果假设虚拟语气是吧？If this was a cartoon, 如果这是一个卡通片的话呢？It'd be looking like a ham right about now. OK, if this was a cartoon, it'd be looking like a ham right about now. 如果这是在放卡通片，你现在已经是一个 ham 了，是吧？其实这个地方的话呢？他说 "Joey 长得像 ham"，指的是他饿了啊，因为前边呢有这个背景是吧？It's been like a half an hour，已经是半小时了，还不上菜啊，还不上吃的喝的。那么跟 Joey 其实是开玩笑的是吧？我们过去呢看《猫和老鼠》啊，看一些动画片啊是吧？那么里边的话呢，在主人公啊，或者是这些主角里边呢，他如果饿了的话呢，看其他的这种。这种角色是吧？那么他就会说把他们想象成什么 ham 啦，或者其他的好吃的这个地方的话呢，就是这个意思是吧？ham 这是为什么他会说you look like a ham。And then, like 3 days in a row, he got to the newspaper before I did and peed all over the crossword. I've never done that. 好了，看完了另外一个 video，我们继续来看。And then。Like 3 days in a row, he got the newspaper before I did, and peed all over the crossword. I've never done that. OK，这个地方就是关于那个Ross 养的小猴子是吧？And then like 3 days in a row，连续有三天 in a row 一排连续的。He got the newspaper before I did. 他呢先去得到了报纸是吧？在过去的话呢，现在看报纸的人少了嘛？过去的话呢，很多人早上。包括这个，like in many countries 是吧，都会早上去看报纸，然后呢吃早餐这样的一个习惯是吧？他养的这个猴子呢，先得到了报纸是吧？And peed all over the crossword，crossword 呢是猜字游戏是吧？我们在美剧里边会经常看到有人玩这个游戏，一般是在报纸上啊。那么我不知道他们现在是不是在报纸上玩了？其实可以在手机上玩是吧？peed all over 到处都是 all over 是吧？屁的话呢，就是小便的意思，是吧？小便的意思啊。What is this place? Look, you're cold. I have to pee, and there's a cup of coffee on the window. How bad could it be? 好，看完了另外一个 video 的话呢，我们再看一下啊，这是另外一个场景啊。Jimmy, what is this place? 里边出现了两个路人，是吧？两个路人，他说这是什么地方呀？就是那个 Central Park，
那咖啡厅是吧？Friend said, "Look, you're cold. I have to pee, and there's a cup of coffee on the window." 啊，你挺冷的吧？啊，我要去上洗手间是吧？And there's a cup of coffee on there's a cup of coffee on the window 是吧？那么就是窗户上画了一杯咖啡，因为那个 Central Perk 是吧？啊，就表明的是咖啡厅嘛。How bad could it be 是吧？就他的意思的话呢，这有能有能有。能有多糟啊？其实它的言外之意就是没有那么糟嘛，是吧？好了，这个 P 的话呢，我们有必要解释一下，是吧？当然了，这个其实不太礼貌的。如果你在公众场合里边说 "I got to pee" 是吧 "I have to pee" 是吧？要去解小号是吧？嗯，不是很礼貌。当然，这个人他说的话呢，因为他们俩是朋友啊 ，Jimmy and Frank are friends， 他们就说的可以随意一点，是吧？啊，就没关系，是吧？那么正式一点的说法的话呢是 urinate 啊，也是小号的意思，是吧？上小号的意思。 Do you have trouble urinating？ 比如说你去医院啊，或者是某人去医院，是吧？那么医生啊，他会问他，比如说医生会问 Do you have trouble urinating？ 那么上小号是不是有困难？那可能是病了，是吧？那么还有一些通俗的说法叫做take a piss 啊， take a leak 啊， take a piss take a leak， 都是这个上小号的这个意思呢，都不是特别的文雅，是吧？很多时候啊，朋友之间玩啊，在国外或者是在国内也是一样，那你要去你就去呗，是吧？啊，直接去就行了，也不用多说什么，大家都知道的，是吧？对，或者你就直接说去，我要上洗手间就 OK 了，是吧？那么这个，上大号了应该怎么去说，是吧？也没一般也没有说的嘛，是吧？这个说的就更少了，是吧？那么有时候to have a bowel movement 是吧？Did you just have a bowel movement？ 你刚刚上了大号吗？一般这句话也是医生问的，他比如说这个人呢，他出了一些问题啊，医生会说会问 ，Did you have a bowel movement？ 这么来问是吧？那么除了这个 to have a bowel movement 上大号之外，还有什么其他的说法啊 ？To discharge 啊排空是吧？或者 take feces。feces 也是排便的意思是吧 feces 是吧或者是粪便的意思啊 feces okay 还有一点更不文雅的说法叫做 take a dump 就 take a dump 是吧 ok 这也是当然朋友之间 ok 的，但是在正式场合或者是跟一些不太熟悉的人之间呢，还是不要说这些东西了。当然你跟医生去说，或医生问你，那我们是去看病是吧， see the doctor we have no choiceWe have to use the terms like this， 一般来说我们直接说去上洗手间就可以了，是吧？比如说我们说家里边的，一般会说北美一般会说这个，bathroom 是吧 ？bathroom 家里边的洗手间那么或者在公共卫生间的话呢，我们一般会用这个 restroom restroom 也可以的，是吧？那么，我小时候学的英文的话呢，洗手间就是WC 是吧？WC 的话呢应该是 water closet， 翻译成中文的话呢是盥洗室这个之前在英国还是有人用当然美国现在是不用了是吧，据我所知英国人现在用的也不是很多了也不是很多了是吧， water closet 是吧，盥洗室一些城市的这个盥洗室的标志已经被改成了 toilet 是吧， toilet 在美国人的理解里边就是马桶马桶是吧，它也有公共厕所的意思是吧，但如果你说 I want to go to the toilet 是吧，那这个其实也不太礼貌是吧，也不太也不太合适inappropriate 是吧所以说直接就是 I want to go to the bathroom where is the restroom， 请问那个洗手间在什么地方就可以了是吧。当然还有一些其他的说法 men's room 是吧women's room 等等吧，还有甚至还有一些更加文雅的说法叫做powder room 是吧这个 powder 的话呢powder room powder room 是吧 ok powder 呢是那个我们说脸上会铺粉女性呢脸上会铺粉，当然男性也有铺粉的是吧这个咱不 judge 是吧这个 is ok， 所以说呢文雅的说法我要去补妆 I want to go to the powder room 也挺文雅的是吧，也挺文雅的。当然通过这个 friends 我们来看这个剧集这个 restroom 的话呢还有另外一个功能，就是你去约会啊吃饭呀，遇到了你不想跟他一起吃饭的人从厕所逃跑to escape from the restroom
也是一种方式，是吧？也是一种，另外就是洗手间的另外一种用途吧，是吧？这个大家要谨慎来使用，是吧？谨慎来使用。Ross, your little creature's got the remote again. Marcel, give Rossi the remote. 好，我们继续看，是吧？Monica 说，Ross, your little creature's got the remote. 啊，你的这个小动物是吧？creature 就生物嘛，你的小动物吧，比较可爱的说法是吧？Got remote，它拿到了遥控器啊，remote 啊，remote 这个说法遥控器啊，那这样就可以了是吧？啊，Marcel give Rusty the remote。Marcel 就是这个猴子的名字是吧？啊，在给猴子看病这一集里边的话呢，他去了一个就是居民的医院是吧？那个接待的话呢，让他离开，他说这个 his monkey has a name，his his name is Marcel，you know he also reads something 是吧？就是他有一个名字叫 Marcel 是吧？所以说 give Rusty the remote 啊，他自称 Rusty 啊，他本来叫 Russ。然后就 Rusty 是吧？那么我的英文名的话呢叫 Bruce 啊，也有美国人管我叫 Brucey 啊，Brucey 是吧？啊，或者是 CIE 或者是 CY 啊，都有人用 Brucey 是吧？那么有人叫管那个 Margaret 叫 Maggie 是吧？把一些英文名字啊加上这个 IE 呢，表示昵称，表示关系非常亲近是吧？然后的话呢，和咱们中文里边习惯也有一样，就是比如说我们说郭德纲，对吧？然后呢，跟他比较关系近的人呢，叫做德纲啊，德纲是吧？啊，或者是直接叫刚啊，就更加亲近了，是吧？那么在国外也是这种现象的。比如说，我有一个好朋友，他在这个 North Carolina，现在住在 South Carolina，是吧？那么呢，他其实的全名叫做 Christopher，是吧？Christopher，然后其实没有人管他叫 Christopher 啊，就是叫 Chris 啊，Chris 是吧？甚至呢，管他叫 CD 是吧？CD 啊。啊，后边一个我就不给他全拼了，因为就是他的全名我就不说了。但是他会管他叫 CD 是吧？挺有趣的。比如说 Kevin 呢，我们叫 Kev，也是表示昵称啊。那么对于国内的一些其他的称呼啊，我觉得有时候会让人感觉不是很舒服的。比如说管一个年龄小的或者是新来的员工呢，叫做小什么小张小李小王，这里边包含着这种。There's no respect 啊，不尊重是吧？不尊重啊，所以说啊，我现在年龄也不小是吧？但是遇到年轻人的话呢，尽量的还是叫别人名字吧，对吧？你知道别人的名字的话呢，你还是叫名字比较好一些是吧？然后的话呢，在职场里边啊，管别人叫什么什么总，我觉得这种文化啊，也是不太好，有一点这种，当然有时候没得选择嘛是吧？有点这种谄媚的这种意思也不太好是吧？啊，我觉得还是叫这种。某某先生吧，Mr. 比较好一些，是吧？不太熟悉的这种对方的这种男性叫 Mr. 是吧？那女性的话呢，中文里边我们叫做这个女士也比较不错，是吧？如果知道她的职务那么也可以叫她的职务也比较好一些，是吧？OK，好，关于这个称呼的话呢，我就发表一点自己的这个看法和就是感想啊，因为我也在互联网上见到一些年轻人呢有这种抱怨，是吧？当然，那么叫别人小什么的，是不是有恶意的？有时候是没有，但是你不管善意或恶意，你会造成的听者呢不舒服，是吧？那么网上那些人他会说啊，你如果你的上司啊比你年轻，那你敢管他叫小张吗？你敢管他叫小李吗？你敢管他叫小王吗？不敢是吧？所以说这还是有指向性的，还是有一定的这个歧视性的，是吧？OK，这是关于这个称呼的，是吧？关于称呼的。OK，当然这个，我觉得美国的文化里边呢，比如说一般来说，我们去看你管别人叫 Mister 啊，或者叫做 Mrs 是吧？或者叫做什么 Miss 啊 Miss 啊，他们一般呢会说你叫我名字就好了，比如说 Just call me Bruce 是吧？Just call me Kevin 对吧？这种文化其实他自己让你叫他的名字，那你就叫呗，那你就直接叫他的名字就好了，是吧？这是另外的一种 culture 是吧？另外一种 culture，但是咱们不是说比文化的好坏，而是说不管什么样的 culture，你不能让别人不舒服啊，不能有这种歧视性在里边，是吧？OK，好，这一部分就是这样了，是吧？I see. So, what do you propose to do? Yeah, I will flip you for it. Flip me for it. No, no, no. Heads, heads, heads. On your back, mom. 好了，最后咱们再看最后一段，是吧？他说，Russ 说，I see.
So what do you propose to do? Propose 呢是提建议，有时候 propose 呢也会用作，不是有时候，它就是会用作求婚。OK，proposing 是吧？OK，propose 提建议。那么你的建议是什么呀？I will flip you for it。就是 Ross 和 Susan 的话呢，他们再去参加一个无痛分娩的一个培训班，是吧？正好的话呢，Ross 的前妻呢不在，那么他们俩呢，一个人要扮演妈妈一个人要扮演爸爸，是吧？OK，那么当然 Ross 想扮演爸爸了，是吧？这个 Susan 不同意，所以说呢，I will flip you for it。Flip 呢就是 flip a coin，flip a coin 就是抛硬币，是吧？掷硬币是吧？那么掷硬币的话呢，有这个 head，flip me for it。他首先说不要跑，不要跑，no no no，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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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是吧？不要跑，他说，然后呢，既然已经抛了，他说 has has has，他要的是我们叫做正面或者正面是吧？就是有这个头像那一面就正面，然后呢，正面的这个相反的一面就是反面嘛，叫 tails 正面叫做 has，反面叫做 tails 是吧？OK，当然了，是 Ross 输了是吧？OK，苏静说 on your back，on your back 呢，就是你躺下吧，躺下吧是吧？Mom 是吧？还羞辱的说了一声 "mom" 是吧？OK，然后我通过抛硬币的话呢，我说一说这个 probability theory，就是概率论是吧？概率论是吧？那么这是非常好的一门学科，我觉得也推荐大家去学一下是吧？我自己的话呢，也是找了很多的材料，也学了一些当然这个也报了一些课程，没有学完这个也实话实说是吧？那么概率论的话呢，比如说我们说抛硬币的概率的话呢，整体会无限接近50%。你抛的足够多的话，是吧？它就是说不会因为你，因为上一个是正面还是反面，会影响你下边这个出现的概率的，是吧？OK，如果你学了概率论的话呢，你大概率的你就不会去参加一些什么赌博呀，或者去买这个 lottery 啊，是吧？这都是概率非常小的事情。再一个的话呢。参与赌博或者是去买彩票的话呢，有时候呢还有一些人为操纵这样你赢的几率就更低了，是吧？比如说你去参加一个所谓的那个 gamble 或者是那个什么一些赌局吧，那么他们可以设定你赢的概率的话呢是49%，你也赢是吧？但是对方的概率的话呢是51%别看这个差距很小，但是。你只要玩上足够的这个时间，你都会输光的，是吧？甚至就是如果说抛硬币的这个比赛，那么你的本金呢？比如说你只有100块钱，对方的话呢有这个10,000，有10万，OK，因为他的本金呢比你大很多，所以说你和他玩的话呢，最后呢你输光的几率会什么呀？比这个对方就是资本多那一方呢会大很多，是吧？OK，再一个，比如说我们说常见的一个那个想法是。关于这个生孩子的概率是吧？其实生孩子的概率就是50%，正常的没有人为干预的那个概率呢，就是50%，是吧？如果没有人为干预，那么出生的男孩女孩的比例呢，就是50%，是吧？甚至呢，有人利用这个概率论呢去挣钱之前的话呢，因为某些事情是吧？那么有些家长的话呢，他是着急去问自己的孩子呢，想知道自己的孩子是男是女是吧？那么那个算命先生呢，统一说都是。Boys 为什么说 boys？这里边有一个非常不好的这个 culture 文化，你们也都是知道的我也不多做过多的解释因为我们都说中文嘛，是吧？都来自中文世界，所以说你也知道是怎么回事，是吧？那么三门先生说 boy 的话呢，他的是收费政策是这样的：如果算对了就付钱，算错了的话呢退钱，算错的话可以退钱，是吧？OK，他所有的答案都是统一的，都是 boys，是吧？那么。这就非常聪明，你知道吧？如果是当然有50%几率是 girls，那么就退钱就退钱是吧？但如果是 boy 就赚钱，但是他这个钱还是赚白赚的呀，还是白赚的呀，是吧？那么这个可能是编出来的这么一个故事但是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能说明概率论的这么的一个一个实例吧，是吧？概率论呢还是非常有用的，在生活里边也是比如说有些人呢他就比较乱停车或者把车停在会阻挡别人方便的这个路口或者是一些车位是吧？甚至会堵别人车位他们其实不知道就是你把车放在这种就是很多车辆通行的这种地方呀，或者是你去堵人的车是吧？那么
你这个车呢被撞被损坏的这个几率会更大的啊。咱们先不从道德上批判，就是说你把车放在一些交通拥挤的这么一些车位啊，或者是你给人造成了不方便啊，有可能别人是无意的，但是呢，给你车造成损坏的这个几率还是挺大的。或者是你停车的时候，如果你有很多的车位啊，有选择的话呢，你把这个车停在车流量不是很大的这种地方，可以大概率的避免呢你的车呢被别人去那个剐蹭，是吧？这也是概率论在生活里边的运用，是吧？当然了，还有其他的，这是非常简单的应用，还有非常非常多的其他的用途，是吧？probability theory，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呢，我建议你可以去学一学这方面的知识，是吧？OK，All right，so thanks for listening，and that's it for today. We'll talk to you later. Bye bye.